蒋勤勤2006年嫁给了陈建斌，现在已经是老夫老妻的他们感情低调而甜蜜，是大家很羡慕的一对明星夫妻。今年7月2日他们的第二个孩子出世，老婆高龄产子，陈建斌除了喜悦也是十分心疼爱妻，时刻温柔体贴的陪护在身边。在宝宝满月这天，一家人举办满月酒，夫妻两人更是甜蜜亲吻大秀恩爱，陈建斌更是因为高兴而诗兴大发，为儿子做了一首诗，虽然这诗写的不怎么样，但却是父亲对孩子满满的爱，一家四口同框，幸福之情都要溢出了屏幕。张杰谢娜夫妇也是大家羡慕的一对，今年2月1日两人的一对可爱双胞胎出世，一时间大家纷纷送上祝福。张杰平常为人低调又真诚，是个十足的暖男，和古灵精怪的谢娜组建家庭，两人的互补也是十分恩爱甜蜜的。在谢娜坐月子期间，张杰更是呵护备至，还亲自下厨为谢娜煮月子餐。五月份孩子满百天的时候，主为人父的张杰幸福之余，更是为自己的两个女儿写了一封信，希望你们以后半大人半的疲惫了，有一个家让你们做回孩子，真的是被他这句暖哭了。谢娜和两个女儿被一个这么暖心的男人爱着，简直太幸福了。2017年4月18日，香港四大天王中的郭富城结婚，一时造成轰动。新娘子是个小他22岁的网红，两人在热恋期间就频频向大家撒狗粮，感情甜蜜又高调，幸福感爆棚。9月份的时候，他们的小公主诞生，郭天王不仅带着女儿陪老婆回老家安危举办满月酒，在孩子百日这天也是宴请了亲朋，并准备了私人定制的小礼品赠送给大家。礼品是可爱的卡通头像饼干，上面有他和老婆名字的首位字母组合 A 和 M， 眼睛是字母 BB， 寓意着他们一家三口幸福美满。看来这份礼品真是十分有心，如今郭天王不仅变成女儿奴，更是个宠爱妻子的好老公。前不久被拍照发型屋陪老婆做头发，一等就是几个小时，从发型屋出来后依然耐心十足陪老婆逛街买鞋，并且一口气买了13双鞋送给老婆。如此宠妻真是令不少女人看了不禁羡慕又嫉妒。昨日女神熊黛林的两个双胞胎女儿满百天，熊黛林和老公郭可素宴请亲朋好友为女儿举办百日宴，布置现场一片浓浓喜庆气氛，许多好友前来祝贺。辣妈熊黛林一袭红色的连衣裙相当漂亮迷人，刚生完宝宝的她身材恢复的相当不错，两个漂亮的双胞胎女儿也随即曝光，长得十分惹人疼爱，看着一家四口幸福的同框照，真的很为熊黛林感到高兴。据悉郭可颂是标准的富二代，从事出口贸易，身家上亿，不仅有钱，对待熊黛林更是十分温柔体贴。在熊黛林怀孕期间，因为孕吐情绪很不好，脾气也差，但郭可颂一直陪伴在身边，细心照料，毫无怨言，平常更是主动去菜场买菜回家，亲自下厨做饭给熊黛林。此前也曾被媒体拍到陪熊黛林去做孕检，更陪同他一起逛母婴店，为宝宝准备东西，可谓是无微不至的。谈到自己的老公郭可颂时，熊黛林也是一脸幸福地说自己没有嫁错人，想起他和郭富城那段没结果的8年感情，还被郭富城说成是不合脚的鞋。不过如今两人都找到了最适合自己的另一半，家庭和谐美满。